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店家阿博。早在今年夏季赛开始前 ，BLG 和安安季的上单互换就成为了电竞圈一个热议的话题。夏季赛至今，从两队目前的战绩以及状态来看 ，BLG 可以说是血亏。呼吸哥在加入安安季后，能稳能 C 还能扛，并在加入 BLG 后，依然未能找到契合队伍的磨合方式。BLG 也在最近开启了疯狂轮换模式。而我们都知道，这样的轮换到最后可能什么也得不到。而当 BLG 和安安季昨天在赛场上相遇，这场 BO3 就显得很有意思，尤其是 Bin 和呼吸哥的上路对决。在首局比赛中，安安季前期就掌控着赛场主动权，拿下3小龙， BLG 则是拿下2个先锋，关键的龙魂团和远古龙团，为波比进场抡大锤均取得了很好的效果。嘎拉金克斯无压力输出拉满，帮助队伍先后拿下海克斯龙魂、大龙和远古龙。3龙会的安安季直接从中路一波结束掉第一局比赛。来到第二局，输掉的 BLG 选择了红色方，目的是想拿到一个 counter 位。同时他们更换了中单 ，Icon 被换上场。虽说前期确实打出了一些小优势，但Bin船长连番受到针对，也让他的发育迟缓。虽然后续依然玩命的补刀吃经济，但其他几条线的兄弟就惨不忍睹了。尤其是中期的几波龙团以及大规模团战中，他们总是配合不到一起去。在中路河道一波残存视野的帮助下，安安季在击杀了 BLG 下路双人组后，也是成功拿下了大龙。之后就是稳定的运营，最终拿下比赛的胜利。其实从2场比赛你会发现一个非常明显的问题，那就是呼吸哥在加入安安季后，他可以根据队伍的需要及时的调整自己的英雄选择，无论是需要单带的，还是需要打团的，亦或者是需要支援队友的。但 Bin 的英雄选择上依然是我行我素。阿博很早之前就说过， Bin 的船长是 LPL 里玩的最烂的，每次看他玩船长都感觉很难受，不是大招乱丢，就是连捅各种失败，总之就是打了很多无效输出，到最后什么也帮不了队伍。在7月份的一次直播中， UZI 甚至爆料了之前转会期的一些内幕。他坦言 BLG 春季赛的阵容价值上亿，消息一出引发了热议，斥资上亿组建豪华战队， BLG 钱花出去了，但是起不到自己想要的效果，至少花钱效果不如一些传统豪门。 BLG 这个赛季大概就是这样了，季后赛什么的别指望了，可能就像 UZI 之前说的，好好锻炼一下新人，剑指 S13 吧。LPL 夏季赛赛程已经过了一大半，目前能够较为稳定排名前4的队伍逐渐浮出水面，他们会是最终代表 LPL 参加全球总决赛的战队吗？今年比起去年又有了不小的变化，尤其是夺冠 S11 全球总决赛的 EDG 似乎还是无法避免冠军魔咒的问题。说白了就是夺冠之后即使保持原班人马，心性已经发生了截然不同的变化。在常规赛后半段，一起来看看有可能代表本赛季 LPL 出战全球总决赛的前4战队吧。有意思的是，这4支战队恰好也是春季赛的前4，安安季夺冠， TS 亚军，威武季军， GDG 殿军。因此目前总决赛对应的积分是安安季的90分， TS 的70分，威武的50分， GDG 的30分。所以相较于其他战队，这4支战队在夏季赛拥有较高的积分优势，尤其是对于安安季和 TS 来说，进入夏季赛的决赛圈就等于是保送晋级全球总决赛。在当前进行的第7周比赛中，威武、TS 和 GDG 保持着仅有1败的战绩，安安季有2败暂居第4。另外安安季输给的正是威武和 TS，如果他们无法在后续赛程中击败 GDG， 基本上是没有什么机会争夺常规赛前2的。LPL 如今的赛制，常规赛前2是自动拥有季后赛双败赛制起点权利的，也就是自带复活甲，优势很大。那么这4支战队一起晋级全球总决赛的可能性有多大呢？威武今年夏季赛的表现非常优秀，
但是也有人认为这支战队的致命弱点就是熬老头。网上目前的主流说法是，队内存在很多年龄偏大的选手，虽然经验丰富，但是对于拉长时间的对局精力不足，专注度容易下降，后期会频繁白给机会，尤其是打野卡萨和中单 Roki。 例如上次他们输给 WBG， 不少人就觉得是熬老头有效果，因此也有建议，如果进入持久战，换上 XLB 或许会更好一点。威武目前整个夏季赛看起来团队的确很出色，尤其是双 C 往往能够在前期对线就打出很大的优势。因为上述弱点， BO5 的实力依然是未知数，毕竟春季赛的他们正是倒在了 BO5 中。 TS 在很多人看来具备大赛软脚虾的属性，虽然目前首发中大部分选手并不是，但也有人的确是。这也就是大家常说的内战内行，外战外行。虐菜下重手的怯战蜥蜴 TS 今年最成功的决策是招募了 Mark 和 Wayward， 两人的团队相性比较好，但鉴于这支队伍多位选手上有多种不稳定属性， TS 即使可以通过 LPL 晋级到全球总决赛，他们在未来世界赛上的发挥也是大家最担心的。季中的场外丑闻节奏也是导致目前舆论并不喜欢 TS 的主要原因之一。不过就当今的实力而言，他们在 LPL 前4的位置非常稳。369、Hope 和 Missing 今年加入了 GDG 之后，经历了回归教练红米多半年的调教，有点当年 S11 至臻版的 GDG 的味道。不过该战队除了比较依赖369的发挥之外，主要前期节奏都掌握在打野看他位的手中，一旦野区前期不舒服， GDG 崩盘的概率非常高。看似下路很 carry， 其实也还是一支偏上中野为核心的队伍。不过因为英雄池足够深，他们在当前版本能玩的体系很多，也应该算是前4中战术打法最多变的战队。呼吸哥也是在昨天和 RNG 一起击败了几个月前还是自己东家的 BLG， 也是证明了呼吸哥换病这笔交易对于 RNG 来说并不是削弱，同样是英雄池比较深，能玩 carry 能玩前排，这让呼吸哥在 RNG 如鱼得水。 RNG 多年来为人诟病的就是下半年的他们一直都不行，今年夏季赛的开局也不理想，但目前还是能维持在前4。如何进入夏季赛决赛是 RNG 现在最优先的目标。本赛季可没有卖票小子 WE 了，如果要去打资格赛， RNG 并不一定能够轻松胜出。 EDG 和 WBG 应该是前4的大热候选，目前都是6-4的战绩，处在中上游的位置。但未来所剩不多的版本变化中，如果他们可以重新找回好状态，晋级前4相较于其他战队并不难。只是现在两队身上的问题似乎要比前面4支多得多。总之 S12 的竞争比起 S11 又激烈了很多，而季后赛的 BO5 才是展现这些强队真正实力的舞台。不过从目前的整体表现来看，威武、TS、GDG 和 RNG 的确是有很大概率可以代表 LPL 参加今年全球总决赛的。